中华自古以来就是一个礼仪之邦，就算在经济快速发展的今天，我们也在取其以前的精华，慢慢去其不良的糟粕，让我们这个文明古国更加的先进和文明。正因如此，我国的优良文化也在吸引着很多不同国家的人来我们中国生活。以前我们常常拿国外哪个国家的人民素质有多高来和我国人民做对比，但殊不知，就算比我国发达的国家，也是存在许多素质差的人。就好比下面这位，前两天在四川成都，司机周先生车行至某十字路口，前方一个骑无牌摩托车的老外发现自己方向错了，要走另外一个方向，便开始往后退，倒车过程中撞到了周先生的车。周先生说，他以为男子至少会停下来查看一下严不严重，如果不严重的话也就算了，其实也不是多大点事儿。但是老外却打算直接开溜准备离开，周先生就打了把方向盘把他别住，然后下车去跟他理论。结果老外很嚣张，说了句有本事你报911啊。周先生事后看爱车也没什么问题，想想就算了。可没想到老外走之前吐了口口水到周先生挡风玻璃上，令周先生是又震惊又是恶心。回来查看行车记录仪才发现，前面男子还有个竖中指的动作。更气愤的是，走之前老外还用地道的成都话说了句瓜娃子，可以说是完全无底线没素质啊。总的来说，虽然不能保证我国所有的人的素质都很高，但至少在撞了别人车的时候知道说一声对不起，不会嚣张到骂车主，更不会做出吐痰这种事情。我国在近年来提高的不仅仅是经济和综合国力，更提高了我国所有人的国民素质。车友们说呢？